视频中玩滑梯的狗狗是一只茶杯犬，它聪明可爱，主人还会给它剪头发。它的耳朵一动一动的，小小的一个还可以装在碗里面。它特别贪玩，喜欢找小鸭子玩，小鸭子不理它，它就找小龙虾玩，被夹到了就转圈圈。它们也会配合主人玩打地鼠游戏，真是令人哭笑不得。它也是个小吃货，也是主人的开心果，给主人的生活带来了非常多的乐趣。喜欢调皮可爱的茶杯犬，别忘了收藏转发哦，不然下次就找不到我了哦。